失忆男前阵子只要一咳嗽，胸口就会很痛。翻摄自失忆男脸书，记者林南谷台北报道，南京失忆男近来身体微恙，只要一咳嗽，胸口就开始痛，令他哀怨想起80年代末期王杰、叶欢合唱经典歌曲《你是我胸口永远的痛》。日前失忆男又跑去看中医，因为之前胸口应该有被撞到，没去理会，结果不久前到美国，因气候太冷导致气管敏感，在美国那段日子，失忆男发现自己开始有些小咳嗽，伴随住胸口还会闷痛。今年3月下旬，失忆男在美国就有咳嗽胸闷情况。翻摄自失忆男脸书，回台湾后，失忆男透露情况更严重，因为只要一咳嗽，胸口就很痛，只好跑去看中医，医生说应该是内伤，中医看了几次了，拔罐点敷药点吃运功散，不料一咳或手举太高，胸口仍会痛，听说内伤要一阵子才会好，希望赶快好起来，不然要唱你是我胸口永远的痛了。他暗自窃笑，知道这首歌的人年纪应该